10分，倚窗看門外暗燈，迷途夜雨靜吻路人，曾在雨中你低聲的說 Happy birthday my loved one， 為何現今只得我呆望雨絲，呆呆坐知夜半已是，拿着兩杯凍的香檳說 Happy birthday to me， 綿綿夜雨無言淚珠，陪我慶祝今次生辰，綿綿夜雨無言淚珠，齊來